在英特尔第一代独立显卡推出两年之后啊，全新使用 BattleMage 架构的英特尔 B 系列显卡也终于来了。那这次的首发产品呢，是定位于主流级市场的 B580，目前的官方定价为2099元。那咱们今天就来看看这英特尔的第二代显卡到底表现如何。我们这次收到的 B580 有两款啊，分别是英特尔的公版 B580 Limited Edition 和来自蓝极的 B580。那公版这张 B580 的外观继承了上代 A770 的整体风格，但在风扇附近的设计上有了新的元素啊。那这张卡呢，也使用了短 PCB 加长散热器的设计，背面留出了一个巨大的空间来让气流穿过。那看起来这应该是一张非常凉快的卡。接口方面搭载了三个 DP2.1 和一个 HDMI2.1A。那其中一个带黑圈的 DP 接口有更高的带宽，它支持 4K360赫兹。外接供电上只有一个8pin 接口，看起来它的功耗应该不是特别高。拆开散热器，可以看到它的 PCB 相当短小精悍。不越间的 PCB 上总共布置了6+2项的供电规格。那它搭载的 BMG G21 核心面积呢，对于这个级别的卡来说并不小，来到了272平方毫米。加上6颗共12GB、192位、19G 速率的 GDDR6 显存，那从规格上来说，显然是比4060啊还是良心不少的。蓝极的这张 B580 的体积就大了不少啊，白色的散热模组使用了3风扇5热管的散热设计，并且在供电规格上也相应增加到了8+2项啊，加上双8pin的额外辅助供电，那规格上要比公版更加豪华，并且它还有一个非常漂亮的 IO 接口挡板，很特别。那 B550 的 B 就是新架构名称 BattleMage 的缩写，也代表着英特尔的第二代显卡之一啊。那第一代显卡呢就是 A 开头，下一代也就是 C 开头。 B550 呢虽然是 BattleMage 架构的第一款独显，但它其实并非新架构的首发，它和 Lunar Lake 里的核显其实是师出同门的。那 B580 呢作为定位终端的首发产品，它取代的实际上是市场上很少的 A580， 比 A750 的定位啊要稍低。那它搭载的 BMG G21 核心基于台积电 N5 制造，它有一个小兄弟 B570， 两张卡的规格有一些差别。 B580 呢搭载的是20组差异核心， 12G GDDR6 显存。那 B570 呢搭载的是18组的差异核心， 10G 的 GDDR6 显存。硬件编解码器一直是英特尔显卡的强项，那 B580 搭载了2组 MFX 编解码单元。 MFX 就是 Multi-Format Xcoders 的意思啊，支持的规格相当全面。那么代号为 BattleMage 的第二代 X12 架构到底改了些什么呢？那它改进的核心目标其实是提升硬件的利用效率，毕竟上代 A 系列显卡的最大瓶颈就在于硬件利用效率上。那在上代的 A 系列上，驱动需要展开 Indirect API， 换言之就是本来应该是在 GPU 前端做的一部分工作，那在 A 系列上是交给 CPU 来完成的，因此它的驱动对 CPU 的开销就比较高。那这次的 B 系列 GPU 呢，指令前端原生支持了 Draw Indirect 和 Execute Indirect， 那理论上来说呢，可以显著的降低 CPU 的开销，提升性能。那这曾经是英特尔2个显卡最大的短板。那英特尔公布的一个例子里呢，就可以看到啊，新的 GPU 在这个步骤当中的巨大改进。那在差异核心内部，这次的 ALU 原生支持了 SIMD16， 那之前的差异核心呢，只支持 SIMD8。SIMD 呢就是单指令多数据，支持 SIMD16 就意味着在一次操作当中，单条指令可以同时处理16个数据元素，它可以带来更低的前端控制部分开销。那在需要对大量数据进行相同操作的情况下，可以显著提高计算速度。光追单元上也有改进啊，新的每个光追单元的便利流水线都从上代的2条增加到了3条。相应的呢，核相交单元从上代的12个增加到了18个，三角形相交单元也从上代的1个增加到了2个。理论上每个光追单元都变得更强了。那综合这些改进，你不难看出啊，英特尔在这代差异显卡上最想解决的问题，毫无疑问就是运行效率的问题。那么它的实际表现如何呢？咱们先来看看 benchmark 成绩吧。先来看 3DMark TimeSpy 啊，果不其然 ，B580 继承了 i 卡一贯的高分啊 ，TimeSpy 的成绩居然直接跑到了接近15000分啊。那这个成绩远高于4060和6750 GRE 实际，已经是4060 Ti 的水平了，这比 A770 还高了不少。Steel Nomad Lite 测试里，它的成绩就比 TimeSpy 低了不少，介于4060和6750 GRE 实际之间，也要比 A770 低了很多。那接下来是 A770 的弱项 DX11 性能，在 DX11 测试 FSE 当中 ，B580 比 A770 有了一个巨大幅度的提升啊。那看来这代的 DX11 性能应该有不小的改进。咱们再来看光追测试 ，DXR 光追性能测试当中。B580 并没有 A770 那么强势啊，毕竟定位更低，光追单元的绝对数量也少了不少。虽然光追单元有加强，但依然不敌4060，仅仅超过了6750 GRE。不过在光追实际场景测试 Port Royal 当中 ，B580 的表现倒是不错，拔得头筹。那么从 3DMark 的基准测试的成绩来看呢 ，B580 的成绩相当不错，尤其是 DX11 有比较大幅度的进步，那这补上了上代的一个大短板。那接下来咱们就来实际跑游戏看看，它在游戏里的表现
究竟如何。那这次测试呢，我们搭配的是目前最强的游戏 CPU 9800X3D， 来避免 CPU 的瓶颈啊。那分辨率呢，我们选择了2560×1440，那这是目前终端显卡用户最常使用的分辨率，比较有代表性。A 卡阵营呢，由于6750GRE12G 已经几乎停售，很难买到靠谱的新卡。那能买到的6750GRE呢，基本上只有10G 版本，因此呢，我们选择了6750GRE10G 作为对比对象。在 FES 网游三角洲行动当中，临界点地图测试当中呢 ，B580 跑出了几张显卡当中最高的成绩，超过了第二名4060，大约7%，表现不错。那另一款 FES 网游 CS2 当中 ，B580 的成绩比 A70 高了不少，也小幅超越了6750GRE10G， 但并没能超过4060啊。那接下来是 COD21， 在 COD 的 benchmark 当中 ，B580 超过了 A770， 但和 NA 两位对手相比还有差距，可能还是需要驱动再进一步优化一下。毕竟英特尔呢是出了名的这个养成系显卡嘛。那看完了几款网游，咱们再来看看3A 游戏。首先是艾尔登法环，在法环里 B580 的表现相当不错，相较于 A770 的领先幅度巨大，45%的提升幅度相当厉害啊。而且呢，他也顺利的打败了 AN 两家的对手，成功拔得了头筹。在黑神话悟空当中 ，B580 的目前的表现呢，相较于 A770 有小幅提升。在没开光追的情况下，并没能打过4060和6750GRE。那么开启光追、中画质加上各自的平衡档超分之后呢，那4060在光追加 DLSS 情况下相当强势，而两张 I 卡呢则处于中游。那6750GRE 凭借着感人的光追性能，只跑出了18帧的成绩啊。生化危机4重置版当中 ，B580 再次拔得头筹，比4060高出了29%啊，也比6750GRE领先了18%，表现不错。赛博朋克2077在不开光追的情况下 ，B580 比 A770 有不小的提升幅度，相较于4060和6750GRE的领先幅度也不小。而在开启了光追加平衡档超分之后，除了6750GRE的几位选手呢，依然延续了刚才的表现，那 B580 依然可以领先406030%左右啊。接下来来试试大表哥二。在 Vulkan API 的大表哥二测试当中 ，B580 相较于 A770 提升也不小，并且也已超过30%的领先幅度，超越了4060和6750GRE。再来试一下 FE2024， 那在不开光追高画质的设定下 ，B580 呢比 A770 依然有不小的领先幅度，同样也超过了4060和6750GRE， 拔得了头筹。那在开启光追加平衡档超分之后 ，B580 依然保持领先，并且进一步拉开了和 A770 的差距。看来 B580 的光追性能确实还不错啊。最后我们再来测两个二游，在最新推出的虚幻五换装游戏啊无限暖暖里面，两张英特尔显卡的表现似乎有些异常，比其他两位的成绩低了不少。明朝当中则刚好相反啊，那 B580 和 A770 都跑出了非常不错的帧数，看来无限暖暖的这个驱动优化是迫在眉睫啊。那么这么多游戏测下来，在不开光追的情况下 ，B580 综合下来呢，可以大概领先40606%左右的性能。而让我比较意外的是，6750GRE10G 的光山化性能并没有来得比4060更强啊。毕竟6750GRE 的12G 版本那是相当强的，那看来这个10G 版的6750GRE 可真的是卡在了大动脉上。测完了现代游戏，我们还额外加测了一个十几年前的老游戏。毕竟 A770 刚推出的时候跑老游戏可谓是非常的痛苦啊。那如今更新了这么多次驱动之后表现如何，而大幅优化了驱动开销的 B580 又表现如何呢？结果令我非常意外啊，在地铁2033当中它大幅超越了 A770 和4060，和6750GRE 表现接近啊。看来这次 B580 对于老游戏的提升应该是非常巨大的，那这也是一个意外的惊喜啊。这次的 BattleMage 还引入了 XeSS2 超分技术，和 DLSS3 一样包含 XeSS-SR 超分啊、XeSS FG 补帧和 XeLL 低延迟三方面的技术。超分部分我们已经很熟悉了，上来的 XeSS 画面表现就已经很不错了、啊、毕竟呢它是有独立单元支撑的。那我们直接来看看画面表现啊，这是 FE2024 的实际录屏，也是目前唯一已经支持 XeSS2 的游戏。可以看到第一眼的印象上它和 DLSS 的水平接近，比 FSR 呢是明显好一点。仔细来看的话呢 ，XeSS 会有一些和 DLSS 差别啊，那这主要体现在 XeSS 在画面的低频细节里容易出现一些瑕疵，比如说像雨天起步时轮胎出现的尾影，以及目前还发现了体积光会被截断的情况。但我不确定这是 XeSS 的问题还是 FE2024 的问题。那不过地面的细节纹理上面的 XeSS 的情况就比 DLSS 好很多了，看起来 DLSS 的地面在行车线以外的部分很明显的糊掉了，而 XeSS 呢则没有这种问题。
那么 XESS FT 补帧呢，会首先使用前一帧和后一帧用光流法去补出一帧，再用前后帧的运动矢量和深度图再补出一帧，最后用 AI 模型混合这两帧来获得最终补出来的那一帧。那这样做的优势呢，无疑就是尽可能减少补帧带来的画面错误，提升补帧的画质和可用度。当然呢，毕竟需要前后帧信息才能补啊，所以 XESS2 还引入了 XELL 低延迟技术。那因为在传统情况下，游戏的逻辑和渲染部分可能会在你输入之前进行，那么这时呢，你的输入并不能够反映在输出的画面上，而你此时的输入呢，就在下一帧上才会上屏。英特尔做的事情就是把游戏的逻辑和渲染部分延后，相当于操作始终在渲染之前，并且呢，压缩渲染步骤的队列啊。那相当于呢，这一帧一定能够体现你的操作，那这样一来呢，就降低了总的延迟。那最终带来的结果就是像下面这段录屏这样。那这是我们开启了 XESS 超分加补帧加低延迟之后的实际表现。目前 XESS 超分已经有不少游戏支持了，但是 XESS 2新引入的帧生成还需要游戏慢慢适配。那目前呢，仅有 F1 2024首发支持。我觉得 XESS 2的效果目前来看是蛮好的。决定它命运的，也就是未来游戏的支持程度了。我们还测试了一下这两个显卡在达芬奇当中的表现啊，我们做了一段 4K60 的视频，测试他们各自的导出时间。那不出意外呢 ，B580 成功拔得了头筹，2分21秒就完成了渲染，几乎已经比6750 GRE 快出了一倍啊。那看来英特尔的这个编解码单元的水平还是一如既往的强啊。那接下来呢，咱们来看看它的功耗和温度表现。在 TimeSpy 测试当中，这张公版 B580 跑出了180瓦左右的功耗表现。那这个功耗在这代显卡里并不算优秀啊。毕竟4060在 TimeSpy 里的平均功耗才130瓦，这个功耗啊，只能和属于上代产品的6750 GRE 打个平手。温度方面，这张公版 B580 在20分钟 TimeSpy 稳定性测试当中，最终维持在了67度左右的温度下。此时的风扇转速呢，在1300转出头。那由于风扇使用了 LCP 材质和比较好的液晶设计啊，所以它的声音非常安静。最后呢，我们也用它跑了一下 Stable Diffusion， 使用的是针对 BattleMage 架构优化的绘事整合包。那么在512×512分辨率。50 steps 的规格下面 ，B580 可以做到2.7秒一张左右的出图速度。那这个速度呢，显然比 A770 快多了。今年英特尔的变故不少，本来呢，我以为英特尔的 ARC 显卡可能很难继续再推陈出新了。就在这时 ，B580 带着 BattleMage 新架构来了，小幅超越4060的游戏性能，继承英特尔传统优势的编解码器，加上大幅改善的驱动效率，这张 B580 的表现是可圈可点的。但2099元的首发价格还不够吸引人。毕竟4060已经推出很久了啊，目前4060实际的成交价格大约也在2000元左右。那英特尔呢，如果想让新卡更吸引人，价格必然是一个决定性因素。当然，你看看 A750 现在的实际成交价，那也许呢 B580 回归到一个合理的价位，只是一个时间问题。那么后面呢，还有小幅缩减规格的 B570 蓄势待发，只是不知道1799元的 B570 是否会像实际版的6750 GRE 在性能上有比较大的损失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们的节目，别忘了长按点赞键来个素质三连，也千万别忘了关注我们的频道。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